喂喂。第位先生，大家平安。吼，虽然外口是落雨天吼，但是无影响咱来敬拜上帝的迄种心情。咱做伙来练习今仔日两首圣诗，伫吟诗时阵，咱嘛恳求上帝甲咱伫地，愿圣神来感动阮。好，第一首诗歌是圣诗第538首，我心大欢喜，主点身边。我相信这首诗歌大家人拢真熟吼。这首歌伊的英文呢叫做 Blessed Assurance， 就是讲这是有福的证据吼。咱确信，咱拢是受祝福的。迄个祝福是对倒位来呢？就是对听咱的主耶稣来。这首诗歌伊的作词，迄个作词的是一个叫做 Fanny 的一个查囡仔，伊的故事嘛真鼓励人吼。伫6个月的时阵，因为目睭有受到影响，毋过治疗无讲解成功，所以导致伊一双目睭拢青。而且伫1岁的时阵，伊的老爸嘛过身去，所以就是用伊阿嬷来照顾伊。伊阿嬷嘛是一个真疼主的一个姊妹，伊时常就是抱着即个 Fanny， 就甲伊讲。日头是我尔的灿烂，月亮是我尔的水，落雨了的彩虹是上帝甲咱立心的一个誓约，一个记号。对真侪因阿嬷的即种描述当中，伊会当看见上帝所创造的美好，所以伊无埋怨讲家己是安怎遐尔的水吼，有即种造物，互伊的目睭拢青面。伊颠倒真欢喜，安尼讲，若是有一天我会当看见上帝，我要向伊讲一声谢多谢，因为上帝伫我的心上行了奇大真奇妙的代志，互青明我会当用无共的方式来看见这个美好的世界。所以，因为伊上帝确实，伊嘛祈祷上帝讲，伊讲上帝啊，像我安尼一个青明，我会当为你做啥物代志？若是你愿意，予我有啥物才能，我一定会尽我全力来服侍你，来为你来所做。所以上帝互伊有真侪灵感，互伊写真侪诗，才写真侪一个创作。伫一生当中，伊做了差不多8首的诗歌的歌词安尼。这首诗歌是伊真出名的一首诗歌，伊叫做有福就是。咱伫遮的翻译是我心大欢喜，主点身边。其实伊原本的名是有福气的较久。
这当时是真侪人真爱唱的诗歌，因为这个歌词真鼓励咱是受到祝福的，咱是有上帝所疼的囝儿安尼。当咱相信，咱就当知影上帝连踮伫咱的身边，这是偌尔大的福气。喜乐，迄种真满意、真平安的喜乐，就有咱的心底安尼满出来安尼，所以就因为安尼的喜乐，互咱会当迫使咱会当嘛真愿意甲边仔的人来分享。咱着无论是拄着左右安怎的代志，无论是你是行伫真平顺的时阵，还是你拄着艰苦的时阵、艰难的时阵，咱永远伫遐相信咱上帝，咱伊是咱真正得到救赎的一个确信的一个所在，因为伊，咱嘛爱荣耀伊的名，因为顺服上帝，咱才得到甘甜的安息。上帝是咱的盼望，伊的永远袂互咱失望。咱来做伙来因这首诗歌，我心大欢喜，主踮身边。即摆来练习第二首诗歌，伊是第349首，祈祷的时即时极好。即首诗歌嘛是真有名的诗歌，伊的英文的歌名叫做《Sweet Hour of Prayer》，就是讲咱祈祷的时，迄时阵是极美好的一个时光。伫帖撒罗尼迦前书第5章第16节到第18节，安尼来鼓励咱，咱着爱常常欢喜，着祈祷无煞。凡事感谢，因为是属的，踮伫基督耶稣恁的旨意。祈祷是咱甲上帝一个真亲近的一个真美好的时间。咱当伊讲真侪的代志，无论是拄着艰苦还是艰难的事，还是烦恼忧愁，或者是咱要欢喜感谢，上帝拢真愿意听咱的分享。祈祷的时极好，好伫对呢？伫歌词内伊会安尼写讲。
祈祷的是我心脱离俗情烦恼，虽捌拄着灾祸艰难，但是祈祷的是会得到平安。祈祷的是天父救我，甲伊教我甲伊亲近，会当将逐项挂虑来交托互伊。祈祷互咱无搁烦恼，无搁伤悲，会当永远享受天顶的福气。那希望咱大家当咱唱这首诗歌的时，或者是倒的时，咱心灵会当得到安慰甲拯救，而且来甲上帝的听，来永远来相结连。咱只是来用这首诗歌祈祷的时，即是极好。祈祷的时，只是叫我心脱离俗情烦恼，多贪求君天父面前，将心所爱祈祷无停。我无拄着灾祸艰难，祈祷的是为你平安，可我专心祈祷的是为我无归到我沙里。祈祷的是只是叫我天父欢喜听我祈祷，万物主宰叫天父我表切恳求，伊就相信，天父教我甲伊亲近，爱我心可受伊大恩，大将大项挂虑可喜，欢喜听候祈祷的时。我的心只是叫我的心无过烦恼，真只是老我可祈祷，临终配断心念盼望，一生能我离开辛苦，就为了给了我的主，无过烦恼，无过伤悲，永远永受天堂福气。好，今日两首诗歌，咱练习到这，请咱备办新今日的礼拜。今仔日是教会教育事工奉献主日，请兄弟关系奉献，请安静同心来敬拜上帝。
是你着当当住伫我学习，所亲生兄的事，人知是对啥人学的，也知你对细汉已经把兄的性切，就是要互你有智慧，对信耶稣基督来得着救的。做伙用圣诗538首，圣诗538首来侮辱上帝，请起立。只是用所道圣经做伙来告变咱的信仰，虽说的神力福是享受，就必须干和对信对信心请坐。三甲应客应文第30篇来应答上帝的话。我夜头看山，我的房站对上主来，伊袂互你跋倒，以色列的保护者袂拄眠。上主是你的保护者。日时日头袂伤你，
上主会救你脱离大款灾难。你出你入，上主会保护你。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上主，阮要学了你，因为你是创造宇宙万美的上帝。阮要感谢你，因为你赐予阮平安、喜乐，每日看顾阮，甲阮同在。感谢上主差派你的圣囝耶稣基督，用伊的性命替阮的罪受苦受死。第三日告我，互阮会使因为耶稣基督的救恩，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你、敬拜你、服侍你。也感谢上主你的恩典，互阮不管是啥物日子，拢会使做你的器具，互你使用。阮嘛会伫你的面前来认罪。求你检察阮，看我生命中有啥物无合你心意的。求你怜悯阮，赦免阮。阮时常照阮家己的想法，无照你的心意去做，也时常因为环境的变化，互阮失去信心，无信靠你。求你怜悯阮，赦免阮。求你帮助阮，会使逐日来读圣经，亲近你，向你来祈祷，也求你伫阮软弱的时，赐予阮快乐。阮要安静阮的心来亲近你，求你用你的话语教示阮，互阮会使知你的心意。阮诚心拜礼以上的祈祷，这时也要照主所教示阮的祈祷文，当写祈祷引讲。
来强读上帝的话，记载伫圣约罗甲福音书第18章第1节到第8节，伫台语和日本圣经91页。记载伫圣约罗甲福音书第18章第1节到第8节，伫台语和日本圣经91页。耶稣是一个比喻，假是因着常常祈祷，毋通也讲。无城有一个审判官，无惊上帝，也无对重人。伫迄个城内有一个酒馆人，斗气见伊讲：有人甲我作对敌，求你替我伸冤。伊久久无卖。后来想讲，我虽然无惊上帝，无对重人，若是因为即个酒馆人斗来搅扰，我要替伊伸冤。免伫伊硬硬来苦楚我。主阁讲，恁着听即个不义的官所讲的，何况上帝境的百姓，明日后叫伊，伊也为着因宽容，竟无要替因伸冤嘛？我甲恁讲，伊要紧紧替因伸冤。虽然安尼，恁主到的时，竟要拄着世间有神嘛？请为伊听传道讲道。题目是常常祈祷，无厌烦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常常听到人叫咱爱祈祷，咱敢知影为虾米咱爱祈祷？祈祷对咱到底有虾米帮助？若是咱有人常常祈祷，但是祈祷足久了后，可能看袂到代志有变化，所以咱有可能会开始怀疑讲，咱的祈祷真正有路用吗？通过今日的经文，咱会当做伙好好来思考祈祷即件代志。咱来看今日即个经文内底的故事，咱可能会感觉讲，即个官真正是真不义，无一定会理解即个官到底咧想啥物。所以咱会当先了解，伫耶稣迄个时代社会中寡妇的背景。根据摩西律法，伫耶稣迄个时代的社会中，寡妇应该爱是受到保护的。伫迄个时，亲属嘛应该爱帮咱遐个寡妇。若是上帝的子民有遵守上帝的律法的话，亲属就应该爱照顾因家己内底遐个寡妇。就算讲有送香的人，甲上帝的子民同在，也无得到会出现经文中即个寡妇伊拄着的遮个代志。而且经文中寡妇真明显是受到欺负的，寡妇无应该受到遐尔啊大的欺负，一直到伊爱去求迄个官替伊伸冤。耶稣比喻会描述出以色列伫迄个时阵，可能变甲一个真害、真毋是款的所在。伫耶稣的时代，无人照顾的寡妇，也会当对罗马政府的社会服务中找求帮助。虽然罗马人并无亲像即马现在咱社会迄个即马安尼发展甲较好的，有迄个一个慈善的制度，但是因嘛是阁有基本的功能。不过，咱若是看经文中寡妇的状况，毋知影是啥物原因，伊所有的一切拢向摕走啊。咱会当知影当时的背景了后，咱就会当明白，迄个官伊的确是应该爱有责任来尽伊的义务，兼迄个官来维持社会的稳定，社会就变甲乱糟糟。但是即个官，伊无要插迄个寡妇的祈求，所以即个寡妇伊嘛无法度伸冤。即个官不断的搅了送香的人，得到遮个来求伸冤的人只好放弃。即个官可能是真习惯，无去行公义。伫路加福音第18章第20到第5节，耶稣形容即个官既无惊上帝，也无尊重人。即个官的思想反映出伊有偌歹。
伊亲嘴讲出伊家己并无惊上帝，也无尊重人。也就是因为伊安尼想法，互伊无法度去尽伊做官应该尽的责任。不过官为虾米爱惊上帝，较会当尽伊的责任呢？外邦人的神无颁布任何的律法。即个官可能是属伫犹太信仰群体，则讲到惊上帝即件代志，是对性格至悬的上帝应该有的回应。咱嘛常常听到有人讲，人咧做，天咧看。即句话台湾人常常咧讲，定定咧讲。即句话表示，无论人做甚物，拢有上帝咧看；无论人做啥物，有神咧看。看咱，就算讲无看到上帝，咱所做的、所行的，咱人是毋是真正有诚实、有实在？讲起来，即个歌其实伊是一个无神论者，因为伊虽然知影上帝的存在，但是伊无关心上帝的想法。不只是伊甲上帝的关系歹尔，伊甲人的关系嘛无好较倒入去。即个歌不配做歌的原因，阁有伊无尊重人。即个歌所讲的尊重的意思是，人遐值得受到尊敬的人应该有的态度。这是一个真基本的态度。这歌伫社会中有重要的地位，这歌也的确是有真悬的权，有真悬的位。但是这个公义无应该是建立伫社会地位顶面。这歌的思想，尊重可能是关系到社会地位，因为伊的地位悬。所以，个藐视任何人，但毋管怎样，这个歌应该拢爱去实践公义。伫这个歌的面前，会是一个社会地位较低的寡妇，就伫社会的边缘，社会上底层，伊向抢走一切来找求生源。不过，这个歌做出的是伊一个平常时袂做的代志。路加福音第18章第50讲，若是因为即个首歌人定定来交了我要替伊伸冤，免得伊永远来苦楚我。即个歌决定要替即个寡妇做一件代志，伊并毋是因为伊要去尽伊家己的责任，嘛毋是因为伊敬畏上帝，也毋是伊为着要照顾人。伊只是无想要希望即个寡妇继续来甲伊交了。伊认为听即个寡妇的祈求是一个真烦、真辛苦的代志。但是若无爱紧处理的话，却共款艰苦，甚至搁较害。所以即个歌伊只是选择互伊家己的工课搁较轻松的代志，就是这样的做法对伊来讲较方便，伊就去做。所以其实头前即个歌伊拒绝即个寡妇，无爱帮即个寡妇伸冤，可能只是咧试看卖仔的。若是无实践公义，敢会较轻松？即段经文中，咱会当看见，即个社会边缘，即个社会中较低，伫社会中较低的即个寡妇，伊努力咧去家己来伸冤，伊无放弃伊家己的权利。伊把握为伊的机会，不断咧去祈求。伫即个社会地位悬的即个官，伊煞放弃伊家己的权利甲责任，只有想要家己方便就好。伊无惊上帝，也无尊重人，这是一件真恐怖的代志。咱会知影，咱所有所做的，上帝拢咧看。咱以后每一个人拢爱徛伫审判台前，为着咱家己所做的一切来受审判。咱爱为着咱家己所做的一切来负责任。今日这段经文，耶稣所讲的比喻故事是耶稣伊咧教示门徒怎样来祈祷。因为伫路加福音第18章第1节，耶稣就讲，耶稣说一个比喻。
假使因着常常祈祷毋通验。不过其实耶稣会特别讲即个比喻，是因为伫头前路加福音17章20节开始，耶稣开始教示门徒怎样来面对未来，面对耶稣无伫了后的日子爱怎样来过。耶稣提醒门徒爱学习怎样来听候备办谨慎。所以后面今仔日的经文遮，耶稣提醒门徒爱常常来祈祷，定定来祈祷。耶稣讲完即个比喻了后，伊就讲：恁听即个歌，你听即个不义的歌所讲的，何况上帝敬的百姓，明日后叫伊也为着因宽容，减无要替因伸冤吗？我甲恁讲，伊要紧紧替因伸冤。耶稣爱门徒来做比较，因为即个选民不断呼求。祈求，为着因实行公义的上帝，以及即个不义的歌来比较即两个，将上帝甲不义的歌做比较，毋是讲上帝亲像即个不义的歌共款，因是无爱实行公义，是咧讲上帝甲即个不义的歌无共。上帝实行公义的，伊的应允是袂改变的。上帝所讲的一定会成就。讲到选民也显出因甲寡所无去看待的即个寡妇无共。上帝关心选民，伊甲选民的关系比即个不义的官甲即个寡妇的关系搁较亲密。比起寡妇对不义的官来讲，门徒对上帝来讲是搁较宝贵的。路加福音第18章第8节是即个比喻的煞尾。耶稣提出一个问题：虽然安尼，人子教的是将要拄着世间有信吗？即个信是信心，所以应该是安尼讲：人子教的是可能会当找到安尼的信心吗？即个信心是对甚物款的信心？耶稣可能是指相信一位美善、公义的上帝，所以对遮咱会当知影，耶稣遮讲的祈祷是一个信心的行动。紧紧替人伸冤，肯定是上帝的心意，也是上帝选民坦太人子过来面对逆境是应该有的信心。耶稣所比喻的，直接针对门徒的需要，门徒的需要，若要比喻中的，若是要比喻中的寡妇的困境共款，咱会当知影，即个需要是真迫切的。咱有时阵嘛会问讲，为虾米基督徒爱祈祷？祈祷会当互咱的状况变好吗？若是上帝的心意永远袂改变，那咱是安怎阁要祈祷？这个问题真合理。因为是照咱的逻辑去提出的一个问题。不过，耶稣并无通过遐个来教示祈祷的功课。耶稣只是讲，祈祷远远超过迫切的祈求帮赞，超过想要改变不义的官。耶稣要提醒门徒，莫停止祈祷，并毋是要改变上帝的心意，是要表明。相信上帝，相信听选民的即个上帝。祈祷是一个信心的行动，无停止祈祷，表明迄份坚定的信心。上帝按照伊家己的心意来回应，所以若有需要，伊会紧紧来行动。耶稣讲的即个比喻的对象是一群自细汉就相信上帝。就是一位伟大美善的上帝人。寡妇爱求的是针对祈祷的概念。祈祷本身就是要表达相信一位美善的上帝的行动。门徒需要不断祈祷，这毋是因为门徒会当改变上帝的心意，就亲像寡妇也无改变迄个歌的心意，因为迄个歌的心意。
无互改变，迄个歌嘛只是因为伊无想要搁互即个寡妇来甲伊还，较选择要替即个寡妇来伸冤。伊的本质并无改变，伊的心内想的也是共款，是为着伊家己。所以，若是咱会祈祷是会当改变上帝决定的话，安尼上帝阁是上帝吗？咱也毋是因为上帝是有求必应的上帝，咱较相信的吧？咱相信上帝是因为上帝是美善公义的上帝，就亲像咱头前有读的信用告别，主导圣经所讲的共款。我信上帝全能的爸，创造有天地的主宰，等等等等。咱的信用告别，这个主导圣经内底所讲的，就是咱信上帝的原因。所以咱爱真细腻来注意咱的祈祷的态度，阮着爱不断的祈祷，因为上帝伊是美善的，上帝也对每一个无共款的情形有上好的安排。所以咱爱学习听候，耶稣爱阮着学习听候、备班、警醒，直到人子过来。等待是一个挑战，虽然阮都并毋知影会等到啥物时阵，也毋知影敢会拄着缘时，但是因嘛是爱继续相信上帝。相信上帝一定会讲会到、做会到，伊的应允是袂改变的。耶稣通过比较不义的官甲美善的上帝，伊的子民保证，上帝有一个搁较大的心意。人虽然无法度明白，但是关键是爱抓牢信心。等人子过来的时，伊应该爱找到有信心的人。迄个人敢会是咱？当人子过来的时，伊应该爱找到有信心的人，相信即位伟大的上帝。祈祷是一个信心的行动，无停止祈祷，表明迄个坚定的信心。愿咱拢会当常常定祈祷，无野神，相信上帝的美善甲应允。所以即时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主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的恩典怜悯，互阮知影，阮爱来到你的面前认捌主你。因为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，你是阮的上帝，你是阮的帮赞。阮爱常常定来到你的面前来祈祷，是因为迄是一个信心的行动。求你帮助阮每一个人，拢会当亲像阮逐遍拜日来到教会所读的信仰告表，主导圣经讲的共款，真正会当深信主你是阮的救主，你是阮的一切。我嘛将阮教会每一个人，无论是儿童，也是每一个少年人、成人，拢交托伫你的主你的面前，求主你看顾阮，会当伫你的面前学习，陪伴阮家己，伫你的面前听候你，直到主你过来，互阮会当每一日拢来到你的面前来祈祷，来显明阮对你的信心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免。做伙来读今仔日的金句，请咱做伙来读两遍。着常常欢喜。帖撒罗尼迦前书，着常常欢喜，着祈祷无事，感谢。帖撒罗尼迦前书第5章第90几。
甲来因时上回应上帝的话，圣诗349首，圣诗349首，遐起哩。请坐。奉献，请陈秀儿技师、曾玲仪技师来辅救奉献。
消息报告：第2点，今仔日中昼12点半要召开登记会，请同志参加。第3点，今仔日下昼2点要召开建堂委员会，请委员甲顾问参加。第4点，今仔日下昼4点要召开小会，请小会员参加。第6点，教育组伫11月16号上午11点开办心灵主日学课程，经文与新闻。第3讲，贵牧师主讲牛、驴与小麻雀，欢迎兄弟参加。要参加的人，请去公布栏登记报名。奉献部分若有错误，请勿登记定情。周间聚会甲后礼拜信讲释放者，请家己看。请牧师补充报告，甲介绍新来的朋友。伫顶礼拜四，我甲2号长老代表教会去参加小彩园牧师妈的告别礼拜。今仔日，伊的丈夫甲伊的后生梁家荣牧师，甲梁家荣牧师的查某囝婉婷，拢有伫咱的中间，互咱请因起立，互咱嘛继续为着因规家来祈祷。咱继续为着因祈祷。梁丰尧牧师，嘿。好，来，咱嘛来为着咱教会内面的事来欢喜，就是于杰甲宇文因伫拜一的时有得到一个查甫婴仔，吼，咱嘛继续为着即个家庭祈祷，嘛恭喜李月杰吼，嘛恭喜少玲姐甲姚青香因。好，咱即时咱要来颁发咱的教会的奖学金，咱来将时间交互咱的曾启阳长老。互咱有各小组、国中、高中甲大专院校组。好，请咱的这学生会当准备来领奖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那现在来颁发2025年度教会奖学金的名单。那好，这边是国中组，好，从国中组，国中组有江昂轩、王永清、黄宁、蔡双瑜、蔡双妍、孙以山。那高中组有林前一、林前安，然后以及大专跟研究所组有蔡博元、徐静婷、郭巧佳，我们拍手恭喜他们。好，那请那个帮忙跟主任，青阳长老，请你站进来，然后照一张相。我们颁发国小组的，那请念到的同学可以出来。国小组有范宇恩、孙以翔、徐慕恒、曾乐言、黄毅、彭博阳、范奇恩、王永琴、孙以云、林和义、黄静。好，请念到的小朋友可以来这边。
好，等一下咱礼拜煞，才会儿童伫1楼会用放钟，吼来甲咱分享因的学习的成果。吼，所以咱等下落去的时吼，请咱安静吼，因为囡仔会伫遐来讲即个放钟，吼来甲咱分享因的学习成果。好，即是咱来公道。咱来为着世界，为着台湾各地宣教师来祈祷。咱嘛为着咱建堂的事工祈祷，为着怀孕的姊妹，和咱的原婴即师，吼伊第2胎，咱恳求主会当来保守。咱嘛为着伫大院的淑芬长老，伊伫前几工来做即个龙骨的手术，拢真顺利。吼，明仔载要出院，咱继续为伊祈祷。咱嘛为着身躯欠满伫处理疗养的遮兄弟姊妹，林随长老、美莲姐、佑春姐、龚基姐、卢黄明月姐、道明兄、秀慧姐、金魂姐、雨婷、阿卡姐、明珠姐、方梅姐、丁友兄、俊生兄、以礼、明理姐、阿菊姐。互咱嘛为着今仔日咱所看见的遮个儿童，咱继续为着咱的儿童的教育来祈祷。咱嘛为着蔡元牧师妈因的家族来祈祷，恳求主安慰临到因。咱做伙开喙来祈祷。听同阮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互阮今仔日照着儿童因的准备，带阮进入一个水的礼拜。恳求你祝福遮个儿童，帮助因毋若伫世间的学业会当真进步，主也互因伫教会的信仰的教育会当培养因，伫面对世界变化时会当抓牢主，永远袂改变。主恳求你祝福遮个儿童甲因的家庭。主，阮也要为着阮教会身躯欠安的兄弟姊妹祈祷，恳求你看顾伫病院的淑芬长老，医治伊，互伊紧紧恢复健康，也处理疗养的遮兄弟姊妹，恳求主你也赏赐信心伫因的中间，帮助因，互因有气力来面对因的遮个长期的病痛，也照着福建，照着医生的药物，会当来互因得到适当的医疗。阮嘛要为着阮的姊妹、彩元姊妹，伊蒙主恩调，主恳求你来保守带领伊的家庭，伫失去亲人遐尼大的痛苦的内面，恳求主赏赐互因有上大的愿望，就是未来有一天伫天里会阁相见。主恳求你来看顾阮的于杰甲宇文，因拄仔得到一个新的一个查甫婴仔。恳求你也保守带领即个家庭，也互余文伫恢复的过程中间有上帝你的固守，也保守即个婴仔会当平安健康长大，也为着原因即事来感谢。恳求你也保守伊伫怀孕的过程，拢有上帝你的看顾。主要了，阮也要为着阮教会的事工来祈祷，无论是建堂的事工，也是阮逐样的事工，恳求主你互阮拢会当有智慧，互阮会当倚靠主来进行。若合你心意的部分，恳求你带阮的脚步；若无合你心意的部分，也恳求你一步一步来修正，带阮行。主，阮也要为着世界来祈祷。阮看见世界真大的变化，真侪动乱，真侪超越阮会当来掌握的遮个物件在发生。主，恳求你就来扶持看顾，也互阮基督徒会当伫即个时间内，会当来不断替即个世界、替阮的台湾祈祷。阮也继续为着台湾的华人的遮个灾厄来祈祷，恳求主帮助，特别风台也特别来，恳求主会当来看顾怜悯阮遮个同胞，互因无过头的伤害。阮也要为着各地的宣教师祈祷，恳求你帮助伫世界逐所在服侍你的遮个罗卜，赏赐互因平安，互因安全。主，天气也伫变化，最近也有真侪时间会伫落雨，天气也渐渐变寒冷。恳求你保守阮，互阮拢有健康的身躯，会当继续来服侍你、敬拜你。主，阮将兄弟姊妹拢交伫主你的手中，恳求主你引带带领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即时来用信息395首，信息395首，
因死了后，请咱无事照倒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疼痛、圣神的相通，甲恁众人伫地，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